皇上，参见皇上。啊，爱妃，快过来坐。爱妃，最近身体如何呀？还好，皇上。皇后呢？皇后现在比朕的架子都大吗？快去请她去。是。来。哎呦，皇后娘娘，皇上催你呢。知道了。皇上不高兴了。皇上有了冯昭仪，还要我干什么？哎呀，轻点。是。参见皇后娘娘。臣妾参见皇后娘娘。臣妾给皇上请安。啊，免礼。皇后请坐吧。爱妃，这是新来的贡品，你尝尝。皇上，我减肥呢。啊，皇后坐吧。我不愿意和这个狐狸精同坐。姐姐，你说谁？哼，说谁？你心里还不清楚吗？皇后，要注意自己的仪态。皇上，这个狐狸精目无皇后，以下犯上，为所欲为，你却一直纵容他，你已经被他迷得昏了头了。大胆！皇后辱骂朕罪不可赦，立刻贬为庶人，收回皇后册，打入冷宫。皇上开恩，皇上息怒，饶恕皇后娘娘吧，请皇上开恩，就放了皇后娘娘吧，放了皇后娘娘吧，谁都不要求情。皇上连皇后也不惯着，天哪！看来皇上没杀我，还真是万幸啊。皇上息怒，皇后顶撞皇上都是源于臣妾，是我让姐姐生了那么大的气。皇上，你发发慈悲，网开一面吧，饶了姐姐吧，饶了姐姐吧，饶了姐姐吧，皇上。皇上。妙莲，你这又是何必呢？皇上，你就饶了姐姐吧。哎呀，来，快起来。妙莲，你还是这么的宽宏大量。好吧，朕今天都看在妙莲的份上，先饶了你吧。妙莲，朕以前生气的时候都是你陪着朕，现在你也陪朕走走吧。这些年你与朕最亲近，朕明天就废了皇后，立你为后。啊，皇上万万不可，皇后只是一时的气愤，再说了我也有错，如果你这个时候废了皇后，那岂不是让人觉得我仗势逼人，连皇后都容不得，就算当了皇后也没有办法服众啊。可是皇后当着朕的面都敢如此的侮辱你，如果朕不在，还不知道他会用什么手段来整你呢。其实也怪我，是我没尊重他。妙莲啊，你恢复到以前的样子，朕非常开心。皇上，你放开我！皇上，你放我下来！皇上！皇上，你想干嘛？朕能干嘛？你是朕的爱妃，朕今夜就住在这儿。皇上不能这样。爱妃，朕想你都快想疯了。皇上你别这样。皇上你别这样。皇上我求你了。
皇上饶命！皇上饶命！皇上饶命！皇上，我真的不是冯昭仪，我是冯枫。皇上，你饶了我吧！皇上，你放过我吧！你放过我吧！你总是这么说，冯妙莲，你怎么了？你怎么了啊？皇上，我是一个来自一千多年以后的人，我不知道为什么我就误入了皇宫，我只是跟他长得比较像而已。有说鬼话！皇上，你不能这样！我求求你了，皇上，你要是再这样的话，我就只能自尽了。冯妙莲，我最恨你一副高风亮节的姿态。我们从小斗到大，我处处都比你好，却总输给你。哼，我倒要看看，到底是谁想到最后。佳叶，妙莲。佳叶，你那天做法是算好了会有雷鸣闪电吗？对，这就是观天象吧。你可比我们那个时代的气象站厉害多了。你一次一次救我，没有你，我都不知道为什么活。你放心，只要有我在，你就不需要害怕。有你在，我什么都不怕。对了，你说的莲花山大天坑，我已经找到了。你真的找到了？七天后，寺庙会为皇宫做一次大法事，我已经算好了，那天是你回去的唯一机会。到时候，我会想尽一切办法，把你送出去。我怕你忘了回来，不记得我在。你就像天边的云彩，我无法将你拥入怀。把这个拿好。存在缘分纠缠今生，却没留下。
陛下，请上香。国师呢？冯昭仪呢？只有你活着，我才能活着，
如果你死了，我活着有什么意义？嫁！嘉义，我爱你。嫁！嫁义，人呢？人呢？冯妙莲，你给我出来！出来！冯妙莲！你，皇上，人呢？人，娘娘不见了。皇上，我是狐狸精附身了的冯昭仪，真的冯昭仪早已死了，你们不用找我。说什么鬼话！赶紧给我找人！启禀皇上，启禀皇上，发现国师和冯昭仪行踪了。召集御林军，备马！撤！应该就在那儿了。嘉义，他们好像追过来了。没事，妙莲，你坐稳了，有我在，不要怕。驾！撤！这对狗男女，朕抓到你们，非将你们凌迟处死！撤！撤！撤！驾！撤！别怕，别怕，别回头！妙莲，
我这是在做梦还是现实啊？你怎么穿成这样？成何体统！夏爷，夏爷身为佛门弟子，居然勾引朕的妃子。亏朕平日里对你那么好，你居然做出这种伤风败俗的事情，你有没有一点羞耻心呢？宝剑，宝剑，宝剑！你不管呢？这个地方怎么那么古怪？我们不会阴差阳错误入魔界了吧？大哥，你面对现实吧，这已经不是你的那个朝代了。现在是我的地盘。这个地方这么古怪，这么可怕，快跟朕回宫！回什么宫啊？回宫你就要处死那个妙莲啊！国不可一日无君。你不是早就立了太子了吗？你驾崩了，太子就可以继位了。不要以为少了你，世界就不行了。你这是大逆不道！你在诅咒朕吗？你不怕朕灭你九族吗？灭我九族？我还灭你九族呢！你以为这是你的皇家大院啊？你爱去哪儿去哪儿，没空理你。你，妙莲，等等朕。妙莲，你朕要去哪儿啊？让你看，是不是家业做法把朕吸到这里的？他是想害死朕。不提家业还好。就是你害死他的，就是你害死他的！贱人，现在还护着奸夫，你居然敢咬朕！你敢掐我，就敢咬你！你什么时候变成泼妇了？就是泼妇，就是泼妇！
胆刁民，见着罪还不下跪？眼下的命活了吧？朕要诛你们九族！妙莲。你跟他什么关系？就算认识。认识？嗯。到底认不认识？认识。哦，那他叫什么名字啊？皇帝。皇帝？姓什么？姓唐吧？不对，姓李。到底姓什么？姓李。李皇帝，名字好奇怪呀。什么呀？小姐，您是不是认错人了呀？我是冯峰啊，冯妙莲啊，你不认识我了吗？永生寺，莲花山大天坑，你都忘了吗？叶博士，你认识这位小姐吗？小姐，您真的认错人了。佳叶，我怎么可能认错你呢？你的长相和佳叶一样，你说话的语气也和佳叶一样，我怎么可能会认错呢？小姐，我叫叶佳，不叫佳叶。您再找别人问问吧。佳叶，叶博士，开会时间快到了。就是佳叶。小姐，我还有个紧急会议呢。
社的行情真是好，常常有女生跟他搭讪呢。可是你不觉得吗？现在女生搭讪的手段越来越高明了。你看看这个，跟演韩剧似的。估计啊，又是一个叶博士的倾慕者。叶博士刀枪不入的，他们也不想想，这样就能钓上叶博士啊，真是白费心机。不过这样的男人我喜欢，不花心。不花心也轮不到你。你这么长时间你去哪儿了呀？都消失一年了，你电话也不接，短信也不回，你知不知道我有多担心你啊？你说我消失一年了？对啊，我去丽江搞创作去了。哎呀，不就是搞那个什么创作吗？你说你还非得找个没有人的地方，不就是写什么网络小说吗？你们这些小说家太不靠谱了。不管怎么说，我是你闺蜜吧？你说你总得告诉我一声吧，让我一直担心。对不起啊，你别生我的气，我也不是故意的。好了好了，回来就行了。哎，你说有人受伤了？谁呀？你男朋友？什么男朋友啊？你就别提了，我都快倒霉死了。看你这样，像你们俩吵架似的。到底谁呀？一会儿再跟你说吧。好吧，哎，医生出来了。医生，我朋友怎么样了？啊，没什么大碍，放心好了，只是皮外伤，休息一下就好了。好，谢谢啊。嗯。哎，刘强。嗯。你说今天那个女孩怎么看上去那么面熟呢？像是在哪儿见过一样。想找你搭讪呗。现在的女孩啊，为达到目的，什么事儿都做了出来。我觉得不像，就是感觉在哪儿见过一样。你也别想那么多了，她估计就是个喜欢你的女粉丝。哇，冯峰。你好有眼光啊，这个男的长得好正点呢。你可真重口味。葛皇帝，你醒了。此乃何地？这是医院。医院乃何地？你没事吧？医院就是给人看病的地方。就是啊，医院都不知道。你是何人？那是我朋友。那是我朋友。他脑子有问题。啊！你找死啊！罪该谋害朕，把朕绑成这样，还流出血来，你像弑君吗？你干嘛？你给我躺着！哎呀，吓死我了！冯峰，你那是什么朋友啊？他是不是脑子有问题啊？就是一个演员，这不刚演一个皇帝，入戏太深了吗？那你可赶快通知他家人过来接他呀！你自己也要当心点儿。我知道了，你就放心吧。吓死我了！这些钱你先用着，老板那边催我交策划，我先走了。你要是有什么事儿就给我打电话，不够了就打电话告诉我啊。我先走了。哎，猪猪，谢谢啊。废话真多。居然敢用力气来扎朕的手！刘强，病人住几号房？哦，住五号房间。朕哪一点对不起你？竟然要弑君！先生，
先生，佳一，请你冷静一点。居然还没死！你干什么呀？放手，放手！先生，你冷静点。先生，我叫叶家，不叫佳叶，我是这里的医生。目前看来，你的情绪太过激动，我会找相关的医护人员过来为你检查一下。小姐，请你先稳住病人。你居然对奸夫流露出依依不舍的眼神，你醒醒吧，他都已经说了他不是佳义。现在是21世纪，不是你那个时代，是我的时代。以后你如果再见他，朕就杀了你。盔甲呢？还不快伺候朕更衣。哥，我先出去了。撞的那人出事了没？挂了吗？你说你，怎么那么不小心？万一出点事怎么办？哎呦，我不是诚心的，我正开车赶去剧组现场，谁成想我前面突然出现一个穿盔甲的，这不是要吓死人吗？哎，你说现在的演员也真够敬业的啊，这下了戏，戏服也不脱，诚心吓人，也没人管管。你呀，三天两头就非得惹点事儿，怪不得爸妈一直担心你。哎呀，行了行了行了，别跟我唠叨爸妈的事儿啊，千万别告诉爸妈。哎，就这么走了啊？人没坏就交给你了。朕要回宫，你回我不回？那你也得告诉朕回家的路啊！你自己不知道找啊？朕怎么找？你是天子，受之天命，有什么做不到的？求我干嘛？啊，那是什么怪物？怎么会把人吃到肚子里去了？那是汽车，不稀罕吃你的。你是暴君大魔头，来到魔界怕什么呀？回去之后，朕要调动大军。你当你是军委主席啊？你这样子调动乞丐还差不多。你要去哪儿？各回各家，拜拜。不行，你必须要跟朕在一起。别跟着我！放开！你谁啊？你们是找？这我租的房子啊。你就是这儿的租客呀？搞什么飞机？怎么现在才回来啊？听说你一年前失踪了，我呢是刚搬进来。不，那我东西呢？东西？啊？哦，我呢看没有什么值钱的东西，我也就扔了。扔了？啊？那是我所有家当。不是，这是我租的房子。不是，你大嘴，你也出动妙龄，朕要杀了你！朕要灭你！对不起啊，我哥他暴脾气，拍戏的，打扰了啊，不好意思，打扰了啊。
神经病吧你？你不怕别人给你抓起来？二货！你让朕做。什么都没有了，我的皇宫，我的皇后，我的妃子，还有我的皇位。哎，这什么？你们干什么？拍照啊！我不认识他，我不认识他。妙莲，妙莲。两间房，一间最好。给我签个名吧。多少钱一间？480。一间，最便宜的。它就发光。到家了。累啊。慢慢研究吧。哎，你要去哪儿？我洗澡、换衣服、睡觉。
秦始皇画像是又不是？玄武法令，那个叫简体字。秦始皇他不是已经死了吗？怎么会在盒子里？王对寅。秦始皇画像正见过，不对，他不是秦始皇，一定有人谋逆冒充他。大哥，那个是电视，那里面都是假的，演戏呢。 妙莲，你跟朕说说，这地方为什么那么奇怪？会不会有危险？你记住了，不是朕，是我，不是给朕讲讲，是给我讲讲，记住了吗？那，你给我讲讲，现在是什么朝代，什么皇帝，什么年号？ 现在啊，是1000多年以后，2011世纪，也就是公元2014年。你现在脚踩的地方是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土地上。至于皇上嘛，我们这世纪已经没有皇上了。最大的官儿就是国家主席，由选举产生，一般连任5年到10年，不像你们那个朝代，什么老爸传给儿子，儿子传给孙子，完全不一样。现在是太平盛世。 国泰民安，你可以大胆放心的走在马路上，不用担心别人去杀你。讲的太多，你也听不懂，睡吧。干嘛呀，小公公又发情了。朕从来不强迫女人。以前你是妙莲，妙莲喜欢朕，朕喜欢妙莲，所以才会那样。你现在是冯峰，我们就是陌生人。朕是九五之尊，有的是女人，谁稀罕你？哎呦呦！ 九五之尊，哼！我跟你说，你以前也就是皇上那么多女人才会喜欢你，因为你有至高无上的权利，能带给他们荣华富贵。你现在呢？现在什么都没有，我就不信了，有几个女人会喜欢你？哼！睡觉。妙莲，啊不，冯峰，朕困了，我困了，我要睡觉。啊！怎么耍无赖啊？你起开，这是我的床。 妙莲，不是，冯峰，你真的不管我了吗？我来到你的老家，好歹也算你的客人，这就是你的待客之道吗？睡地上。
随便看看啊。老板，这两件多少钱啊？43块钱，便宜点吧。哎呀，姑娘，你可怜可怜我吧，这个价钱我是赔上血本了。行，我买了。哎，给。哎，好嘞。皇上，去把衣服换了去。真是要微服私访吗？微你妹呀！让你换你就换，快！此衣如此不雅，朕如何换得？你没看到大家都是这样穿的吗？换不换？不换我可走了。哎，朕换。大象，大象，你的鼻子怎么那么长？哇！你这人模狗样的，还有几分姿色吗？哎，你干嘛呀？你至于吗？这是什么混乱的世道？人们都这么淫荡？穿个短袖就叫淫荡啊？那你们那个时代那么多的妓女，男的都那么多老婆，那不是更淫荡？瞪什么瞪？你要是不愿意把这衣服脱下来，穿回你的盔甲，热死你！老板，哎，有没有剪刀啊？有。完之后还给我啊！谢谢啊，没事。啊，坐这儿。坐下呀。干嘛？让你坐你就坐呀。身体发肤受之父母，你居然敢剪朕的头发！我们这儿啊，没有男的留长发。忽落平阳，被母犬欺。你骂谁是母狗呢？现在不能过去，你得在这儿等着，啊！行了，变绿色了，走吧。御膳就两个菜呀、啊！今天呢，我请你吃一顿大餐，也算我对你仁至义尽了。从明天开始，你不许再跟着我了。这菜怎么黑了吧唧的？味道不错，你尝尝就知道了。吃吧。不吃是吧？不吃算了。
在这儿还装什么皇帝大爷？嗯，好长。嗯，别吃啊。好吃吧？哎呀，拜托你别再跟着我了，我又没有监护责任，也没有抚养义务，你跟着我干嘛呀？朕就要跟着你，你说的朕听不懂，朕只知道是你把朕带到这种乱七八糟的地方的，你得负责到底。在古代的时候你就纠缠我，到了现代你还死皮赖脸的跟着我。本公司长期招聘男公关，日薪千元以上。这倒让我想起一个人。你为何笑得如此奸诈？你知道你长得很美吗？啊，走，跟姐回家，姐给你好好捯饬捯饬。线条保证 OK， perfect， 完美。有何事非要夜里去？哎，这个你就别问了，记住你的代号叫李皇帝。李皇帝？嗯，这算什么名字？朕叫李欢。姐姐一会儿就带你去寻欢作乐去，起驾。够多的吧，比你后宫那三千佳丽强多了吧。这工作呀就太适合你的爱好了，你就把这当成你的后宫，你就会觉得工作又轻松又愉快。哈，你在这等我一下，我马上就过来，乖，就去一会儿啊。慢慢喝。刘姐，哎呦，好久没见到你了，贵客呀。嗯，刘姐，你这是越来越年轻了。瞧你会说话的，这嘴真甜啊。对了，刘姐，说正经的，我今天啊给你带来一个大帅哥。是吗？哪儿？包你满意。早说的呀，就是他。哦，他妈妈生病了，家里急需用钱，你就多照顾照顾，要有什么地方做得不好你多多包涵啊。哎呀，没事没事。哎，看那外形跟气质还挺不错的，你放心吧啊，跟我刘姐保证没问题，一定不会亏待她的，放心吧啊。哎呀，放心吧。李欢，李欢，过来来来来，过来，过来，小乖乖，来来来，过来过来过来，过来呀，过来呀。我给你介绍一下，这个是刘姐，从今天开始呢你就在这儿工作了，有什么不懂的呀多跟人家学学啊。我先走了。这就哎哎，你走了？不不，不不，去吧，乖。不，哎呀，走吧，过来。哎，害什么羞啊？过来。
耶！甩货成功！哎，你说这千年不遇的学霸，人长得这么帅，他让不让人活了呀？就是啊，心理学上一点线都没有。我突然想见他，这么帅呀！嗯，时间差不多了，我们进去吧。您的酒，来来干，敬慢用。来，干了啊！感谢朋友，我们来此作甚？饮酒吗？第一次吧，来这儿都是赚钱求包养的。此乃何字？这个是数字，你那个是17号，我这个是16号。号桌的张姐，还有好漂亮的美女啊！为我们的11号的少爷，5000元的花篮支持，感谢我们的张姐。还有谢谢，还有没有？来 ，OK， 还有老顾客了啊！感谢我们的红姐，为我们的12号的少爷，6000元的花篮支持。谢红姐，感谢。哎呦，张局，感谢。来，接下来还有没有？来，继续继续，还有吗？还有没有？好，3号，感谢。来，我们的5号少爷。5号，到你了。叫我啊。好嘞。赶紧叫你，叫你。来，接下来是，来6号，6号。向大家介绍本次的演讲嘉宾叶嘉博士，掌声送给他。叶嘉，
著名的心理学博士，毕业于维也纳大学；医学博士，毕业于德国爱德堡大学；哲学博士，西方宗教研究博士，毕业于瑞士苏黎世大学；东方国教博士，毕业于西北大学国教研究所。除了我们知道的享誉国内外的大作之外呢，叶嘉先生还在东海大学捐资修建了一座新的精神病研究所。今天叶嘉先生演讲的主题，精神病和白日梦的区别，有请叶嘉先生。同学们好，我叫叶嘉，非常高兴今天大家能够来和我一起探讨精神病与白日梦的区别，谢谢。精神病的英文是 psychosis， 患者的认知、情感、意识、动作、行为等心理活动均可出现持续的、明显的异常。一会儿等陈姐来了，你们都给我好好招待招待啊，多哄她开开心，可少不了你们好处。放心吧，刘姐。哎呦，陈姐呀，孔刘姐，刘姐，好久啊！是吧？陈姐好。您瞧瞧，都看我想你了，都盼着您来呢。来来来，坐。来来来，坐坐坐坐。谢谢。哎呦，好漂亮啊！小小姐姐呀，小姐姐，小调皮。老规矩，见面礼一人一问。谢谢陈姐，陈姐最好了，还是那么乖。陈姐，你最近忙什么呢？做大生意，好洋气呀！陈姐就是大方。拿着拿着，陈姐啊。哦，谢谢啊，拿着拿着，哎，客气，谢谢谢谢谢谢陈姐，好，玩去吧玩去吧，好，陈姐再见，好，玩去吧，去吧去吧去吧，哎呦，这帮小弟弟啊，就盼着您来，最近挺好的，嗯，有新来的吗？哎呦，陈姐，你来的真是时候，这正好有个新来的，来，兄弟，在哪儿呢？刚刚来，这是陈姐的见面礼。我不要。十七号，怎么样？啊？满意吧？他就是新来的吗？是啊，今天刚来的，十七号。那可是上等货，一看就是新来的，叫他过来。白日梦是心理学的名词，俗语是比喻不切实际的幻想。研究发现，白日梦是人本能的放松机制，也就是说，白日梦是健康的、安全的，所以大家不需要担心，更不必有意抑制。谢谢。好的，接下来请同学们向叶博士提问。这位同学，叶博士，我经常梦见有人拿枪追杀我，请问这是什么原因呢？这个呢，其实我也做过类似于你这样的梦，我梦到有人在古代拿着一把长剑一直追杀我。其实这都是根据你在平时的生活中接触的人、遇到的事而产生的，说白了，这都是你的心理，所以你不需要害怕。接下来请下一位同学提问。这位女同学吧。叶博士，我经常梦见自己躺在手术台上，自己给自己做手术，这是什么原因呢？看来你应该是一个在学习方面特别努力、特别刻苦的人，是不是？你怎么知道？
请问，昨天是不是上了一堂解剖课？嗯。那就对了，因为你对你的专业非常的认真，非常的刻苦，你向往着在你的学习环境中证明你的实力，实践你的专业。这位同学日有所思，夜有所梦，必然就会做出这样的一个梦来。不过这位同学，我要提醒你一下，虽然在学习上用功用心那是必然要有的，但是在学习之余一定要放松自己，放松你的大脑。来，刘姐。哎呦，陈姐，谢了啊。来，好好伺候着，慢慢玩啊，玩得尽兴啊。你身上有一种气质，和他们都不一样。有何不同？说什么来着？就是没见过你这种类型的。这小刘可以啊，这店里边居然有你这样的人物，真可谓是镇店之宝了。姐姐今儿高兴，陪姐姐聊一会儿。你是嫌这三十万少？啊，我明白，我明白。这是五十万。我真的并非他们那个样子，我真的不会收。你是厨？这的弟弟们都争着抢着陪我。这样，姐，好好开导开导你。我不要，真不要。你瞧，你多幸运啊，赚着大笔的钱，还享受美人，他们呀，都羡慕你的命运呢。来，来呀，你，我要，我要，你走。小姐你好，小姐。你好，我叫冯峰。冯峰？啊，我可以叫你小峰吗？嗯。二位，好，谢谢。不客气。谢谢。请慢用。叶博士，您学识渊博，我想请问您一个问题。请说。佛教上认为
世界上有多维宇宙。您觉得是真的吗？佛教认为，宇宙之外有无数个宇宙。爱因斯坦的相对论，跟佛教的多维宇宙理论不谋而合。那会不会有人从这个空间里穿越到另一个空间里呢？这个我没有验证过，不过我对这方面的最新研究成果一直很关注。据我所知，国外很多科学家正在研究黑洞，他们在探究黑洞后面到底是什么，甚至还有科学家认为黑洞就是通向另一个时空的隧道。那您相信吗？相信时空穿越吗？小峰，你很特别，跟别的女孩子不一样，怎么会问这么奇怪的问题呢？叶博士，叫我叶家就好了，这样亲切。叶家。叶哥哥，哎，佳妮，你怎么在这儿？啊，我跟我爸刚好到附近吃饭，所以就在这附近了。啊，电话。喂，哦，爸，不用了，你别送我了。没事，你别担心了，我待会儿自己回去吧。我在这儿遇到叶哥哥呢，你也知道，很久没跟他见面了。嗯，你不用担心。嗯，没事，拜拜。叶哥哥，嗯，你待会儿一定要带我回去啊，我爸有事先走了，师姐也去送他了，所以待会儿你一定要先送我回去。好。嗯。这位小姐是谁啊？哦，我跟你们介绍一下，佳妮，这位是冯峰。小峰，这是林佳妮。佳妮你好，小芳姐姐好。一哥哥，那你现在就送我回去吧。好，你们先聊，我先走了。小峰一起走吧。那我先去车里等你吧。嗯，好，服务员买单。你好，一共消费198。好，给，谢谢。走吧。嗯。小峰，我送你回去吧。不用了。青楼，朕要杀了你！冯峰，你好狠心，你巴不得摆脱朕，对不对？该去哪里？
后你没来，我怕你忘了回来，不记得我在。你就像天边的云彩，我无法将你拥入怀，陪你看的那片海已不复存在。谢谢你送我回家。我应该谢谢你，谢谢你陪我雨中散步。早点回家休息吧。你先回去吧。我们原定今生，情分决定在了今生，用痴心等待和你在。李欢，李欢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我喝了。怎么了？我要回去。走。李欢，我要回去。哎，小心。你慢点。小凤，你先去开门吧。妙芝，来。妙芝，快来救朕，快来救朕。妙芝，来救朕，来救朕。妙芝，快来救朕。小凤，他到底是什么人啊？救朕。我表哥。他发烧了，这样你现在赶紧去找件衣服给他，把这件湿衣服换下来，然后你去找一条干毛巾，我给他擦一擦。嗯。啊。哎，家里有感冒药吗？没有。这样，你去把这个毛巾给湿一下，然后给它放在头上。啊。朕要回宫，朕要回宫。家业，你这淫僧！啊，来了！朕要杀了你！给我。哦，给他把被子盖上吧。嗯。小凤，他应该不会有什么事了，让他盖着被子睡一觉，出点汗就会好了。谢谢。这样，我先走了。我送送你。小凤，我想问你一个问题，就是你哥为什么老称自己是朕呢？叶家，我能给你讲一个故事吗？有一个女孩自己出门去旅游，在到达莲花山大天坑的那个地方的时候，突然有一股龙卷风把她卷入其中，通过时光隧道就回到了古代的皇宫中，稀里糊涂的就成为了皇上的妃子。但是女孩并不开心，因为皇上的几个妃子百般的陷害她。后来女孩得了一种怪病，皇上就将她送到了皇家的家庙去养病。在家庙中，女孩就遇到了一个和尚。那个和尚长得和你一样，在和尚的精心照顾下，女孩的病渐渐就康复了，并且也深深地爱上了和尚。于是这个女孩就给他做了一顿肉素斋，害和尚破了戒。尝尝我做的素斋。在一个雷雨交加的夜晚，女孩和和尚终于发生了肌肤之亲。后来女孩告诉和尚，自己是从现代穿越到了古代，
他很想回家。和尚曾在一本经书上看过有关多维宇宙的记载，他为了能让女孩回到现代，独自一个人去寻找通往现代的通道。芙芙，你在哪儿呢？朕要找你算账，你竟敢把朕卖到妓院！冯峰，给我出来！出来！就在女孩与和尚将要到达目的地的时候，皇上带着御林军也赶到了。刺向了和尚的胸口，女孩似乎听到了和尚骨肉分裂的声音。突然间，天空乌云密布，皇上跟女孩就一起穿越到了现代。佳叶，佳叶，啊，对不起，叶家，我叫错了。那，然后呢？没有然后了。贱女人，你竟然把我卖到了妓院，你是为了跟他私会吗？你还是想跟他走？